昨晚争冠组的四支球队进行 PK， 由山东泰山 VS 亚泰，而广州队主场迎战劲旅上海海港，分列积分榜前四位的四支球队，最终的比赛结果是各有不同的。山东泰山可谓一枝独秀的存在，上一轮大比分击败上海海港，让双方的争冠积分一下子拉开到八分。虽然广州队以2-0击败亚泰队，郑智的球队仿佛一下子渐入佳境，如果再次面对泰山队，广州队的短传配合会更有优势，也不保准广州队会击败强大的泰山队。结束的17轮赛事，山东泰山队以积42分傲视群雄，紧随其后的梯队是积34分的广州队和上海海港，第四位是积32分的亚泰队。在争冠形势日趋明朗之际，那支球队在弱队面前丢分，就完全给争冠组一骑绝尘的机会，任凭哪一个教练都不会错失这种领先的优越感。在这种氛围里，中超联赛第18轮赛事拉开序幕，两场焦点比赛都放在同一时间进行。广州队在广州天河主场拒敌，而山东泰山在另外一块场地上与亚泰队斗得难解难分。山东泰山与亚泰队的比赛打得大开大放，可双方的进球数仅维持在3个，由于双方都浪费较多的机会，在射门那一脚上缺乏精准到位，因此山东泰山的教练还是以稳守突击为主，没有打多余的攻势足球，而是把注意力都集中在突击这两个字去做文章。山东泰山集聚最强阵容，第二阶段的前几场比赛都以获胜为主，本场比赛的主旋律也在山东泰山这边，亚泰队极少数的机会没有把握住，那么比赛的大势就往往向强者这边倾斜。最终山东泰山兵不血刃的以2-1击败亚泰队，在身后的两支球队取得平局的前提下，山东泰山的积分已经来到45分，与第二名拉开10分的优势，争冠形势非常可观。广州队坐镇天河体育馆迎战强敌上海海港队，虽然后者在上一轮以大比分输给山东泰山，但是队内有多位优秀的外援，这样的阵容是全华班作战的广州队所畏惧的，所以郑智奉劝球员千万别看清自己，只要拼对方，还是有机会打破对方的大门的。昨晚广州队最使人惊艳的就是他们在短距离的配合，都说经历如此不堪的局面下，球员的训练会有所松懈，可从场上的表现来看，广州队的球员一点也没有松懈，反而可能对于上海海港的排兵布阵有很针对性的部署，尤其是在对对方的外援防守上，郑智可谓绞尽脑汁去思索，不给对方外援更多在威胁的带出脚射门的机会，情愿给对方的国内球员更多的机会，毕竟国内球员射术有点臭。本场比赛上海海港换上了几位球员，都没有把广州队的整体防守撕开，都以为全华班的广州队在比赛的后期会由于体能而防守下降，但是广州队就是守住这90分钟，完全没有给上海海港太多轻松出脚射门的机会，最终广州队以0-0逼平上海海港，上海海港错失追赶山东泰山的劲头，上海海港与广州队同积35分在第二梯队里，而山东泰山则是一枝独秀的存在，郑智的第四场教练秀可谓拿捏得恰到好处，完全没有给上海海港任何轻松威胁球门的机会。在这90分钟的战斗里，不论是场上的球员还是在场下指挥战斗的教练，都是一个很好的收获，尤其是在广州队这边，郑智的阵容是好像很不错的全华班，但是在真正的实践中，球员的各种问题就会出现。随着上一轮2-0击败亚泰队后，郑智整个人就有点脱胎换骨的变化，他更像一个教练员而非一个场上的球员，郑智的审时度势很重要，在场上的换人时间拿捏也到位，不再强求队员的体能可不可以撑到最佳位置，而是把自己的意思灌输给球员，让球员在自己的战术里一步一步成长起来。对于现今的广州队而言，有郑智这种从一而终的教练，这是广州队和广州球迷的福气。加油广州卫营购！